作为常年深度阅读的人，今天给大家安利一款超级好用的宝藏阅读神器，完全长在深度阅读的需求上。Redis 直接吊打所有电子书软件，不管你用什么设备看书，都能无缝适配，体验超级顺畅。主流的 PDF、EPUB 格式全部完美兼容，大文件秒开不卡顿，排版不乱，核心阅读功能直接拉满，高亮标注、自定义笔记、分屏阅读、AI 听书、护眼模式一应俱全，不用来回切换软件，一站式搞定阅读和学习复盘。最关键的是隐私性超强，自带安全云同步，阅读进度、笔记、藏书自动备份，换设备也不会丢失。Redis 本身已经足够能打，但想解锁顶配阅读体验，一定要搭配 Scholar。本地存的私密书库、学习资料，出了家门就连不上，太浪费了。这里教大家终极用法，搭配 Scholar 电网穿透，不用公网 IP， 不用折腾繁琐路由器设置，一键搭建安全加密隧道，随时随地外网远程访问你的私人 Redis。出门也能查代办、更任务、管团队，还能一键生成链接分享学习资料，不用传大文件。Redis 负责沉浸式阅读，Scholar负责自由远程同步。不管你是日常看书消遣、备考刷题，还是职场看技术文档、深度学习，这组搭配都能大幅度提升效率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主页还有更多好玩的哦。